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11月26号。這一期啊，咱們繼續胡聊胡適、胡指、胡威，還有胡一金老師啊。11月26號，深成指、創業板指數雙雙低開高走，創業板指數盤中一度漲超3%，但是滬指是跌的啊。截至收盤，滬指跌0.15%，深成指漲1%，創業板指數漲2.14%，滬深兩市啊繼續縮量啊，成交額只有1.78萬億，已經連續第9個交易日啊在2萬億以下。實際上這個風險啊已經很大了，就是資金不活躍了啊，那些活躍的資金已經能跑的都跑了，剩下的都是窮鬼殺惡鬼啊。這個市場熱點啊，沒有一個能堅持2天的，都是輪動啊，墊不上行情。今天尾盤居然大消費要彈一下。你這個消費還怎麼談？人均114塊錢，對吧？國慶節、中秋節，茅台都賣不出去了，汽車經銷商都在關門，還怎麼消費啊？哎，大消費概念還談一下，說明啊，這是非常快啊，明天恐怕就曇花一現。那今天呢，也是跌多漲少啊，3593家下跌，1692家上漲。這個對散戶來說啊，幸福啊還是太短了，歡樂總是很短暫。高興沒2天啊，這個錢也要還回去啊。首先，這個外圍市場啊，英偉達遭遇利空，日本軟銀集團股價崩跌。這個英偉達為什麼這個遭遇利空呢？我看英偉達最多跌了6%啊。這個英偉達市值太大呀，稍微動一下，就是咱們這邊好幾個科技公司的市值就沒了。英偉達從最高是5萬億美元吧，好像已經跌掉了將近1萬億了美元啊，這個回調幅度還是不小的。這個英偉達主要是遭遇2個麻煩啊，一個就是人工智能泡沫，現在還有很多人呢懷疑這個人工智能還是有泡沫的，哎，泡沫馬上要破裂。第二個就是英偉達似乎遭到了這個美國的競爭對手，谷歌好像也在自研芯片是吧？還有一個其他的，還有一個什麼公司啊？而且他們不採用英偉達的這個 GPU， 所以導致很多投資人呢對這個英偉達並不是很看好啊，多了一層擔心啊。谷歌啊最新推出的這個人工智能模型。這個對標啊，也不能說對標吧，總之啊，它就是跟那個 OpenAI 進行競爭，而這個 OpenAI 正是這個軟銀吶重倉投資的啊，他從這個英偉達是吧，還是什麼賣出，然後買了很多這個 OpenAI 的股票，或者就投了很多 OpenAI 的這個股份呢。那麼 OpenAI 現在要面臨谷歌的這個新的人工智能模型競爭，所以導致啊，投資者對軟銀也產生了懷疑，軟銀的股價重挫11%。我們再看看啊，這個美國的大空頭啊，他是怎麼看待這個英偉達的啊？界面新聞報道啊，說美國知名空頭再次炮轟英偉達，大空頭再次炮轟英偉達，稱其是 AI 行業泡沫破裂前兆。美國知名空頭邁克爾·伯里再次向英偉達發難。據新華社消息啊，當地時間11月23日，邁克爾·伯里在付費訂閱平台發文，重申他對美國英偉達公司的看空立場。他在他這個文章中啊，點名英偉達，認為這是他預期美國 AI 行業泡沫破裂的前兆，一場壯麗的荒唐之舉，荒唐也能賺錢。這個邁克爾·伯里還拿思科大家知道吧，是互聯網啊時期啊一個著名的這個科技公司啊，拿思科舉例子，說思科處在互聯網泡沫破裂的前沿公司，1995年至2000年這5年期間，這家科技公司的股價飆升了3800%，也就是公司漲了380倍，5年時間啊，成為世界上市值最高的公司，遠遠超過就是那個漲幅啊，超過英偉達。但是這個思科啊，遭遇互聯網泡沫之後啊，在世紀之交暴跌了80%以上。在他看來，如今歷史正在美國 AI 熱潮中重演，再次有一家思科處於這一切的中心。它不僅擁有所需的工具和資源，還具備與之相匹配的遠大願景，而它的名字就是英偉達。這個人啊，他預言呢，英偉達就像25年前的思科一樣。我們再看看啊，這個外資機構啊如何看待胡適。上證報報道啊，說大摩對資金持續流入中國市場保持信心。11月25日，這個摩根士丹利中國首席股票策略師发布最新報告，汇总了當前投資者最關注的幾大問題。他表示啊，
自摩根士丹利發布2026年中國股票策略展望報告以來，市場關於股票中長期可持續性的討論愈發激烈。這一討論不僅聚焦中國市場，也涉及全球範圍。投資者似乎正專注於尋找看多中國市場的信號，但同時也對日益上升的市場波動感到擔憂。在近期策略路演及重大客戶活動中，我們持續從境外投資者獲得關於中國股市的積極反饋，這也強化了我們關於全球投資者正逐步回歸中國市場，未來1年將在持續實現資金淨流入的判斷。形勢一片大好啊，國外的援軍就要到了，大家再堅持堅持。這個經濟觀察報報道說中銀證券的管濤說要價值投資，長期投資，不要想賺快錢。11月26號，在經濟觀察報主辦的2025資產管理高峰論壇上，中銀證券全球首席經濟學家管濤在主題演講中表示，中國長期資本市場前景看好，但要關注警惕短期波動風險。在這個過程中，中國市場的機遇都來自於經濟轉型升級，轉變就是改變，改變就是不確定，不確定就是風險，更需要我們倡導價值投資，長期投資，就是不要想賺快錢。不知道這個上海的建工爺叔有沒有參加這個會啊？如果爺叔也在現場的話，可以給他們提幾個問題。要說長線投資，你還有這個上海爺叔長嗎？對吧？要想價值投資，對吧？那爺叔對上海建工那也是如數家珍啊！不要想着賺快錢，爺叔再給了3到5年時間解套，這還不夠有耐心嗎？得到的是什麼呢？關於這一點北京商報又給出了最新的評論。北京商報認為散戶不賺錢是因為散戶追熱點不具性價比。如今 A 股市場熱點轉換太快，巔峰上行情如果投資者頻繁追逐熱點板塊，不僅交易費用高企，而且總在追漲殺跌，最終盈利的概率極低。應對的方法有3種：一是提前布局潛在熱點板塊；二是均勻分布多個板塊；三是買入公募基金長期持股。這感覺說的就是胡一金老師他這個文章很長这個3個方式，什麼提前布局，然後要雞蛋不要放在一個籃子裡面，對吧？就均勻分布嘛，多個板塊。第3個是買入公募基金長期持股，放棄追逐短期熱點。買基金呢，就讓你不要參與市場。散戶這個大部分散戶是不能答應的實際上這些評論呢都是沒搞清胡適的本質。有網友總結的好說剛開始我以為是投資，覺得這市場很好，抱着投資的心理來的，後來發現原來是投機，再後來他又發現這原來是一個騙局，是詐騙，再後來呢發現這是搶劫。經過這麼多輪的重新認識現在境界格局提高了，不是搶劫，对吧？這個市場實際上是個慈善市場，也就是你來捐款的，沒毛病你到這個市場就是來捐款來，對吧？有人的出人，有錢的出錢，有錢的捧個錢場，对吧？沒錢的捧個人場，就這意思消費嘛。你看今天我隨便看了一下，就有4家公司強制退市，一個是 ST 蘇吳，就是江蘇吳中搞那個什麼醫美的搞那是什麼減肥藥還是什麼玻尿酸就類似那種東西的，強制退市。還有一個是新 ST 東通退市預警，那就差不多了先提前警告一下。ST 東尼地方政府給他補貼1200萬，看樣子是為了挽救他這樣避免他因為連續3年虧損退市，有什麼意義呢？最有意思的是這個江蘇吳中就是新 ST 東吳，臨退市之前還來了個5連漲，5個漲停，這一下一網打盡，馬上要退市了，居然還能來5個漲停。在公告停牌前，新 ST 蘇吳達成5連板，截至發稿，公司股價報 1.24 元，市值約為 8.81 億元。希望這些這個5個漲停進去的人不要再去到處告，到處維權就自認倒霉吧，对吧？就是愿賭服輸愿賭服輸生活中還有這麼一批人。我記得自從那個易租寶應該是10年前是吧？暴雷就是 P2P 的那個也不能說鼻祖吧，就是第一個暴雷的 P2P 比較有影響的，不就是易租寶嗎？我記得當時好像700億吧。自從那以後，是不是這種 P2P 這種騙局、龐氏騙局，就是媒體喉舌包括很多自媒體都天天報道。但是你看看
善誕受騙的人從來就不缺，就是現在還有好多人一听說啊有超额收益，馬上就去了，有的甚至明知这是個騙局，他也要參與，這就和明知的吧這個股票馬上退市，他還去搏一把，一個邏輯啊。我看那大象新聞呢，有一個報道叫數萬人掉進殺豬盤，被騙金額超100億，持續7年的圍獵，熟人精條如偽造牌照下的外匯騙局。大家看視頻啊。30年的朋友，是我同學，初中同學，我老公的姐姐嘛，她的親姐姐。我可以給我自己還有身邊的人帶來財物，會給這個外匯如何的好，如何受國家保障，100%的，比那個銀行還賺錢，特別強調的，隨進隨出，將會幫助更多的學子學習到專業實戰金融知識。不能錄視頻，不能發朋友圈。我覺得這個外匯真的把我們害慘了。我媽媽跳樓了，媽媽的錢被全騙完了。這是我們西昌市的受害者的一些代表，帶着他們家族進來1年多，968萬就沒了。那麼像這個姐也是進來5個多月，304萬就沒有了。我們福建資金浪費很大，116個人就已經有7741萬了，只是其中的一小部分。因 Joint Trader 集團位於世界金融中心迪拜，就是因為它這個包裝的太完美了，哪知道是這麼大一個陷阱，這麼大的一個慘案件叫做。就是線上培訓啊，就是講啊，就是給你宣傳這個東西，合法性啊，說他們這個平台已經穩定運行了8年了，每年的收益率可以達到39%到90%幾。只要你有能力啊，哪怕每天都盈利1個億，也是冰山一角。那當下就是我們進入外匯市場的最佳時機。我說哪有這麼高利潤？他就說在全球他們找到有10幾個信號員，就相當於操盤手，炒股的操盤手。這幾年的戰績全是掙錢的，沒有一粒虧的。當時跟我們講的是這種一個外匯保證金交易的一個匯市藍海，打造一片淨土，在30多個國家和地區來搞這個東西。就是說怎麼能保證我們的資金就是券商他們不官網不跑路？他也跑不了啊，這個錢也不在他那嗎？比如說你100萬，你在這個公司裡面，他只拿這100萬的5%在做這個外匯，又說有95%都在監管銀行裡面、清算銀行裡面，那麼就很安全。什麼澳大利亞、美國啊，什麼國家就是說世界最有權威的這些機構的管理下，就是風控得非常之好。他帶我去線下參會，因為其實我是證券從業人員，對，我對這種東西是非常警惕的。當時的時候請出了就是原發改委主任也進行一個宣講，他們說的是天花亂墜，然後說是國資委都可能會把他們國有化。你看就是很多權威人士也幫他們站台，憑什麼不能相信呢？或者憑什麼不信任呢？他拉了一個群，每天在群裡邊晒的那個叫什麼表100多萬的，一買都買2個，就請我們吃飯，10幾個人都是他的線下的那種啊，就給他報了10多萬的這個黃金來，他購買的黃金，他就告訴我們他怎麼帶領理財哈。他就给我們講這些，所以說沒問題的，你別理性理鬼的，只有心大的人才掙得到錢。你這膽小怕事的，他說我2年前跟你說你2年前都投的話，你早就賺得盆滿缽滿了。截止到你如果有70萬的客戶，你1年可以多10到20萬的收入。我開始只入了40萬人民幣，然後我的上線又告訴我，你要拿更多的錢的話，你就要走管理的這個路線。考管2的那個條件啊，就是要自己的資金和下面開發市場的資金要達到12萬那個美金，然後自己的那個主賬戶要有3萬美金供你的上線來提這個佣金。她是我的親大姐啊，怎麼
可能來害我啊，所以我就相信他了。就是你最信任的人，給了你上了一個這一輩子都後悔的事情。我開始是出2萬塊錢出錯了，出到20萬，後來第2天、第3天他就已經到賬了。後面就是因為這個感覺比較可靠了，我們就又投進去了。你要取多少都可以，但是有個條件，你比如說你放了100萬在裡面，你取出來有2個點，2個點就2萬塊錢嘛，對不对？你想還是不划算嘛，2-3萬塊錢的手續費。但是當我第3次開始就是取金的時候，他就說你不能這樣子每個月定時的取，他說這樣子會被監管到的。他找了一個貸款的中介，因為我已經貸了2次，不能夠再貸了。貸款中介來就可以幫你操作，就到建設銀行去貸了30萬。還可以去找私人去借利息，比如說你利息是1分5，你現在可以賺到4分5分每個月，你何樂而不為呢？不能錄視頻，不能發朋友圈。我們入金的时候，我們在後台點那個入金，那個承兑商就是私人的名字。我說怎麼是私人給我打過來呢？我說為什麼是對公？他說這個不能轉到單位賬戶，這個要換成優，換成什麼美元，我們也不懂。我自己錄完最後一筆金的時候，我就感覺到有不对了，因為他500塊、200塊、100塊，只要你入金，他都能收。這個地方就是英珠翠的社區西昌的工作室，現在已經人去樓空了。最頂層的官方消息，確定在積極處理，大家的米都在。每天感覺自己好像是直上刑場，每天都好壓抑哦。有時候啊，我巴心不得一巴掌把自己拍死了，真的。我跟我那個介紹人，我說走，我們一起找一棟樓。我說我死也會拖着你墊背的。發短信那些都發過給他，但是他後頭就把我拉黑了嘛。他這個公司，他就相當於一個獎金池，能夠兌付的資金大概是幾千萬，我賺100萬進去。這100萬到這個賬戶，他就馬上就分成幾十上百個賬戶，就把這錢就分出來了，分出去了，根本沒有進入外匯市場。後面這個公司沒法給大家兌現了，所以說就把這個網就關了噻。有好幾個人躺在床上沒錢看病，發給我的時候我心裡很難受的。然後捲錢跑路都賺了幾個億的，全跑到國外去了。那我手上這份資料的話，也是他們騙我們的堂員的話，在英國買了自己的莊園。我們還有兄弟姐妹也在英國，在找到人了，保鏢是10幾個的，我們就沒有機會。你知道大年30他一個迪拜視頻打過來，金髮美女做了一排海鮮這麼大的那個什麼龍，我跟你講，拍給我們看，告訴我們行走在江湖上面認了吧，我們是不會上紅通的。包括現在也在說，現在就是 TT， 每天都是500人的房間，瞬間就滿了。现在他們講什麼呢？然後現在在對接國家的相關部門，很快就會解決了，都等了1年半了，都還沒有。有人相信嗎？有很多，60%人都還在相信。我們還是願意相信國家的力量，願意相信公檢法的公正性。希望他們發紅通文件把他們抓回來呀。這個案子正立案，已經立案了。往外面去抓人，抓完人以後，會告知你們的。直白的講，其實也是我們家孩子爸爸貪心作怪。真的沒有挑鉛筆的事，我這裡也是現身說法，告誡那些中老年人管好自己的錢袋子，捂好自己的錢袋子。這些人對吧？千金難買後悔藥是吧？這些人一個一個的啊，他們現在他也知道了啊，是貪婪害了他，貪欲啊，對吧？但凡啊花點時間看看我的節目。每天下午這個胡適節目，他不至於這麼上當受騙啊！在恆大暴雷以後，對吧？我一直說啊，不厭其煩，就是杜絕一切投資，什麼創業都免談，借錢也免談，可以出人，但是不出錢，對吧？可以騙你的人，不能騙你的錢，把錢存公行，
存死。說的比较簡单一點啊，就是谁如果想讓你啊把錢從工行挪出來，那都是騙子。你這雖然有點武斷啊，有點極端，但是你現在在這個經濟環境下，這個大形勢下，你就這麼想，你上不了當，吃不了虧，對吧？只要誰想讓你把錢從你的這個銀行賬戶裡面挪出來，你本來是存了個死期，對吧？或者你存了活期吧，不要緊，都無所謂。只要有人想讓你從銀行你的賬戶裡面挪出来，給他換個地方，那都是詐騙，都是要騙你，你就記住了就完了，对吧？把这个話呀，搞一張 A4 紙打印出來，貼在牆上，對吧？或者貼在天花板上，這晚上睡覺的時候抬頭一看就能看見，叫警鐘長鳴嘛，讓你的錢脫離你的賬戶啊，脫離你的存款賬戶，這都是騙子，你要注意。或者是先把它當騙子看，別管是什麼親戚啊、同學啊、朋友啊、同事啊，你看看剛才這個視頻裡面，全部是親戚騙親戚，同學騙同學，騙的就是身邊的人，因為他騙別人騙不到啊，甚至有的時候他不覺得他是在騙呢，對吧？他認為他是在幫你。這些人啊，錢回不來了，就開始找政府、找警察，開始維權，哭爹喊娘，對吧？當初上當的時候勸攔都攔不住啊，勸也勸不住，有什麼辦法？實際上這個都不重要啊，最大的騙局就是胡適啊。這個胡適現在啊，他本來他應該是對經濟有幫助的，對吧？是我們金融生活或者這個經濟運轉的一個非常重要的一個環節。但是啊，由於種種原因，對吧？監管制度還有他的初衷等等，導致什麼呢？導致胡適變成了連賭場都不如，賭場還有規則啊。這也是很多專家和經濟學家說的，胡適連賭場都不如啊，賭場都不如，那不就是騙局嗎？沒毛病吧？但是即便你天天苦口婆心的勸，對吧？不要去買，不要去買，那不還有人照樣買嗎？完了，今天賺一點，馬上就什麼沾沾自喜，洋洋得意，覺得自己就是巴菲特了。過幾天套的跟那個上海建功爺叔一樣，他也開始在那開始維權了，不開心，把一個胡適啊，深深的搞成一個連賭場都不如的這麼一個市場，也不容易啊。從村長，對吧？到副村長、歷任村長都有問題，還有管村長那也出問題了。那你說說，最近啊，有一家上市公司啊，很有意思，叫夢潔股份。這個大家可以自己在網上搜着看一看啊。它這個主要是內部啊，內訌也不能叫內訌啊，就是它這有個董事啊，叫陳潔，公開發文，公開舉報這個夢潔股份的董事長江天武、董事會秘書李軍等人精心設局，涉嫌合同詐騙、操控、披露虛假信息等。也就是啊，這個上市公司董事會內部有其他董事舉報這個董事長和董秘披露虛假信息、合同詐騙，這個有意思啊。希望這個監管部門好好查一查。夢潔股份對此回應稱，陳潔所宣傳言論專屬主觀臆斷，如惡意捏造，公司已向公安機關報案，同時啟動民事訴訟程序。我覺得這個他不應該向公安機關報案啊，人家是董事啊，董事就有權利監督，對吧？人家監督了，如果你這有問題，你馬上就向公安機關報案，就利用公安機關打擊人家舉報的什麼。當然了，他舉報有可能是錯誤的，對吧？也可能是沒有證據，那你澄清就完了。然後這是個民事啊，你可以告他，民事訴訟可以啊。如果人家董事啊，董事會的董事站出來說董事長、董秘，對吧？搞貓膩，對吧？財務造假、合同造假、虛假信息，或者這人也可能被抓起來，那以後誰也不敢舉報啊，不敢舉報，那上市公司不就變成鐵板一塊嗎？不就變成一個騙局嗎？對吧？應該鼓勵舉報啊。如果舉報了啊，這個是查實了，應該對舉報的人獎勵。如果沒有查實，對吧？那你可以告他民事訴訟程序，但是舉報範圍僅限於上市公司，對吧？內部上市公司的合同、上市公司的經營跟上市公司相關的，而不是說舉報那什麼私生活啊、什麼貪污受賄，這些不行，對吧？你舉報的是跟上市公司治理有關的，對吧？你沒有按程序來，你沒有這個，你是合同是欺詐，比如說你跟杭州某公司簽了一個40億的算力大單，你後來也說沒有了，那人家舉報說你這是造假啊，那這個或者你按公安機關要抓他是嗎？就是說內部舉報看舉報什麼東西，舉報這個上市公司它不按照，對吧？流程不按照規範，不按照證券法去運營規範經營，那人家就舉報你啊。這樣的董事太少了，如果每個董事都敢站出來舉報，
一看見違法，敢於跟這些不法行為做鬥爭，應該是鼓勵，對吧？只有這樣的話，我在以前節目不說過了嗎？就像啄木鳥一樣的，就像做空機構一樣，對吧？他就盯着你，你敢胡來，人家馬上把你揪出來。但是我們現在這個生態是不允許你這麼幹，也就是說，你有沒有犯法，你是好人還是壞人，這個權利在村長那裡，都是村長一個人說了算，查誰不查誰，查了誰是好人誰是壞人，都是他一个人說了算。那你說這不就是形同虛設嗎？沒有監督啊！所以說這個市場啊，深深的被搞成一個連賭場都不如。但是還有好多人啊，痴迷不悟，飛蛾撲火。好，這期節目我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